谢尔曼访华前夕，中国对美国打了一顿杀威棒。美国为什么偏说打一顿也无妨？各位网友，大家好，我是罗小飞。23日呢，就在美国这个副国务卿谢尔曼即将访华之际啊，中国首次援引了反国际制裁法，对美国前商务部长等7个人实施了制裁。大伙儿一看，这什么情况啊？这是不是美国人刚说完要凭实力说话，然后中国不爱听，那就是你击鼓我升堂，升堂之后先打你顿再说。那双方这个会谈还怎么谈呢？基础还在不在呀？还能谈出什么结果呀？结果呢，很快啊，就过了3个小时嘛，美国呢也马上做出2个表态，一个是美国说了，美国不会被中国的行为所吓倒。这词儿听着耳熟啊，不过好像以前这词儿都不是美国人说的，现在美国也要开始讨论会不会被吓倒的问题了，这个剧本是有点乱。另一个表态是什么呢？就是说谢尔曼访华的时候，计划呢不会受到影响，并且强调美国呢将在外交会议上呢进行接触，讨论双方同意的领域，也会讨论不同的领域。这2个表态呢，意思挺好玩的，意思就是你中国打我美国，我不怕，我就坚决跟你谈了。说到底呢，就是跟很多人想的不一样啊。这其实是中美在2个不同话题上进行的2场斗争，相互之间呢有点割裂，但是呢有点关联。之所以呢中国会用这个反国际制裁法对美国的7个人进行制裁，是因为美国人出手在先呐，炮制了所谓的香港商业警告，然后呢又非法制裁了中国政府驻香港机构的官员。那正好啊，我们手上有这个反国际制裁法，当然要用啊，得用得上啊。而这个问题上呢，美国也没让步。美国白宫发言人回应就是表示会全力执行美国对中国采取的所有制裁措施。这是一个战场，这个战场会比较激烈。至于说这个谢尔曼来天津呢，那是另外一个战场了。他是想要在其他领域跟中国尽可能的形成合作，因为不合作呀，美国自己的发展也受到严重的影响，很成问题。所以美国一方面跟中国去斗，另一方面呢寻求缓和，这2个都是真的，尤其是寻求缓和是美国这一个阶段真正的刚需。所以不会因为香港问题出现那种冲突，谢尔曼就放弃这次访华的机会，这个机会对美国来讲也算是比较宝贵。所以呢，在这个战场上，谢尔曼的声势就没有前一个战场表现那么强悍了。所以呢，美国说的从实力的地位出发，根本利益上也是从利益角度出发。中国呢，当然是希望停止对抗的，避免一些无意的损耗。所以呢，外交部副部长也说了，把中美关系搞糟才是最大的政治不正确。这就是给美国一个信息，要谈可以，要谈就好好谈，要谈出一个好结果才有意义。如果双方持续保持对抗冲突，对我们都不好。在另一方面呢，和美国在香港问题上掰手腕，虽然不是跟谢尔曼访华直接相关吧，但是效果上也是为了谈判铺平道路。实力对实力嘛，你讲实力，我没讲实力，这才是一个中国以平视方式对待美国的一个最好表现。所以说，美国人挑事儿在先，为了保持谈判中双方地位气势对等，我们先打一顿杀威棒，说是杀威棒也有道理。斗而不破，利益纠缠，所以呢，不分出高下就不算完，同时又打不出你死我活的状态，这就是中美之间的一个现状。顺便的说一下，对于美国人那句从实力地位出发，英文呢就是 position of strength， 该怎么翻译呢？这是网上有激烈冲突了。有人说就翻成现在这样就很对，这是双方的这个都能认可的，就是从实力出发。但是也有人说呀，这话应该翻译成扬长避短，意思是美国的口吻没有那么硬气。我倒是觉得这2个翻译呢也没什么冲突，毕竟从实力地位出发，并不意味着美国在亚太地区在经贸问题上就真正占据了一个实力的优势位置，更不会永远占据什么强势位置。美国如果从客观实力出发，也必须学会扬长避短。生态学里边有个概念叫堪位，就是不同的生物呢在生态系统中的位置是什么。比如说谁占据主导地位啊，谁占据从属地位啊。国际关系中各个国家其实也有这个堪位，就是各个国家在国际事务和地缘政治中能力和地位影响力都是什么。这个地位并不是一成不变的，美国的地位也好，堪位也好， position 也好，都必须随着它的实力一起变。这种变化可能不是美国人所喜欢的。好，关于中国的制裁和谢尔曼的访华，最后放在一起会变成什么样的一个结果？未来几天我们可以好好看。欢迎大家继续关注我们的栏目，我们下期再见。